台北大巨蛋今天看起来是完蛋了。那么监察院纠正大巨蛋掀起的风波，也变成了台北市政府跟远雄集团之间的超级难题。今天台北市府收到了监察院的纠正文，所以他们要组成协商小组跟远雄来谈判。如果呢远雄不肯重新预约的话，那么大巨蛋就盖不成了。郝龙斌认为，宁可不盖，也不要有所争议，他不要再收拾烂摊子。而监察院的纠正案就等于是替大巨蛋踩下了刹车。动工前夕，大巨蛋面临停摆，厂商远雄集团把矛头指向监察院。监察院是按照宪政体制来工作的一个机关，我们的工作对象是行政机关，接着是工程会与台北市政府。当事人大概，我想也许想讲给台北市政府听吧，我想。强调依法纠正，把盖不盖巨蛋的争议丢回北市府和远雄两方。而收到监察院纠正后，北市府立刻要求远雄集团更换协力厂商，还要重新预约。如果远雄同意，大巨蛋还有希望；如果远雄考量损失不同意，大巨蛋将成为一场空。北市府组成谈判小组，准备和远雄协商，现阶段不提解约，也不谈赔偿，对前朝留下的难题，郝龙斌变得很保守。市政是有延续性的，那所以尤其市政府签的约，我当然要继续执行下去。可是这一次监察院提出这样纠正文啊，我觉得我们是给我们一个市政府一个重新思考、重新来针对合约的内容来检讨的机会。经手四任市长，大巨蛋敷了18年敷不出来，郝龙斌转趋消极，宁可不盖也怕惹麻烦。监院纠正案顺势挡下大巨蛋新建案，恐怕也替郝龙斌做了政治解套。中新闻陈一凡、唐光南台北采访报道。